大家好，那今天呢，给大家讲讲关于这个房地产的一些风险就是因为最近呢，涌现出很多的这个拍卖房、法拍房很多的家庭呢面临的类似的这种遭遇就是这个房子要被拍卖的这个遭遇。那我们顺着这个事情给大家讲一讲关于购买房产对于家庭可能面临的3个风险那在过往的这个周期中因为房地产是一个大的一个周期的行业，它的持续时间呢非常长动辄是以10年、20年计的。像我们这一波周期就是从有房改以来，基本来讲呢，持续了将近20年的一个上涨周期房价呢永远是涨再加上这个各种媒体舆论包括丈母娘的这个推波助澜导致整个房地产的这个风险在过往20年被大家所忽视大家不知道这个房地产购买过程中会产生哪些风险直到近几年呢，很多的法拍房的出现很多家庭的这个悲剧的出现呢，才引起了我们一些警示那这里面我们就说3个风险。第一个风险呢是房地产的这种高杠杆风险那我们传统的观念里面认为买房置业是一个古老传统的或者说是一个很稳定的一个事情或者说是买房安家嘛，对吧？传统概念是这种概念但是其实大家忽视了这个买房的过程中，它本身是一个高杠杆的游戏的本质就是比如说我们说买房的总价是100万，贷款额是70万那这个其实你是用本金30万薅动了100万的一个资产从静态来看，这个杠杆呢高达3倍如果从动态来看，就是30年的这个本息的偿还额总额来看，这个杠杆呢可以高达5倍因为你贷款额呢是70万那偿还的利息这个30年可能要偿还最起码60万50-60万，我们就按50万来算，那就是150万的这个本息就是本金和利息。那同时呢，算上你付出去的30万所以说你薅动的其实是一个150万的一个杠杆游戏你用30万薅动150万动态来看，这个杠杆呢高达5倍所以这个杠杆呢是不低的，这是很多人忽视的一个第一点第一个风险就是房地产其实是一个高杠杆的游戏它的杠杆比率呢并不低的第二个呢，就是很多人没有注意到或者不知道，就是等额本息的这种偿还方法早期呢其实偿还的基本都是利息大家看这张图就可以看出来，这个蓝色的部分呢是偿还的利息橘黄色的部分呢是偿还的本金基本来看，你可以看前10年的时候，早期的时候基本上偿还的都是利息，直到这个第15年15年甚至20年以后呢，大部分呢才在偿还本金那我们做过一个测算就是说如果你本金呢偿还占比超过10%的时候呢，大概是第5年零8个月就是第5年零8个月你还了辛辛苦苦还了5年半，实际上本金你才还了10%。那本金还款占比超过20%的时间呢，是第10年零2个月就是你还到10年的时候呢，其实你本金呢才偿还了20%大部分都在偿还利息。那等你本金还款占比达到30%的时候呢，你是还13年本金还款比例呢超过50%就是终于还的本金还到一半了其实已经到第20年了。其实也就是说早期呢你基本还的都是利息本金还的很少。所以说如果房产最后走到了这种拍卖的结局的时候呢，你才可能猛然才发现就是前期还了6-7年、7-8年呢，还的居然都是利息没有还多少本金。所以说我们知道2015年以后涨价去库存以后，很多人买房都买在高位或者说是相对比较贵的一个位置包括17年以后不管你是3、4线1、2线城市，基本都翻了1倍甚至还多所以说这些年差不多这个还了这个7-8年的贷款吧7-8年的一个贷款，那基本来讲绝大部分呢还在还利息本金的还款的占比呢可能还没有超过这个20%，肯定是超过不了基本是还了可能15%左右的一个本金所以这个时候一拍卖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基本都是给银行打工了，本金呢没还多少这是第二个大家所不知道的、不熟知的一个风险，就是前面基本在还利息那第3个风险是什么呢？第3个风险就是很多人想当然的认为把这个房子呢，如果还不起贷款，把房子呢还给银行就完事了其实呢没那么简单你还给银行，把房子给银行，银行去拍卖了以后，如果拍卖的这个金额还不足以偿还你的贷款额的话，那你剩下的这个贷款额呢还要还给银行，还是欠银行钱的比如我们说100万的房价的房子，假如说跌到了50万那你贷款是70万那你假设你本金还了10%就还了7万，对吧？那你其实还剩63万的贷款那50万给到银行，你还是欠银行13万所以说这13万的债务呢还没有了结，而且呢这还没有算这个诉讼费用杂七杂八的这些费用还有就是你
房子拍卖以后啊，你可能成为这个失信被执行人，还有可能限制高消费啊，因为你还欠银行的钱嘛啊，所以说这是第3个风险。所以买房这个事情呢，它其实我以前很反感的一句话就是说啊，刚需啊不用考虑房价高低啊，该买就买，该上车就上车，投资客呢才需要考虑。那我很反感这句话。那刚需呢，其实更需要考虑购房的一个时机啊，如果没买对没买好的话，那可能给家庭财务呢带来巨大的风险和灾难啊。所以说很多大 V 啊动不动就说啊，刚需不用择时随便买。那这些年其实受伤最大的啊正是刚需啊，无论是这些烂尾楼啊，无论是还不起贷款被拍卖啊，都是一桩桩家庭的惨剧和悲剧。好了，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那想了解更多的财经知识呢，欢迎扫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蒙面财经，加入会员圈子，每周日呢定时直播。那我们呢下期再见。